歡迎來到熱那亞歷史中心，來到宏偉的聖洛倫佐大教堂，這座城市最重要的宗教場所。教堂獨特的黑白大理石立面建於12至14世紀之間，是熱那亞最具代表性的象徵之一。兩座不對稱的鐘樓見證了數百年的歷史與建築變遷。進入納部，宏偉的柱廊和眾多藝術作品展現出大教堂的壯麗。珍寶博物館收藏着具有非凡歷史和宗教價值的珍貴物品。根據傳統，這裏保存着熱那亞守護聖人施洗者聖若翰的聖髑。聖洛倫佐大教堂不僅是一座建築，更是熱那亞精神與歷史的核心。近千年來，它迎接了來自世界各地的信徒、旅行者和遊客。參觀這座大教堂，就是走進熱那亞真實的歷史與壯麗之城的靈魂。